OK 啊，大家可能看到我最近视频比较少哈，是因为最近带团实在太忙了。今天呢，难得一个下午哈，今天上午还是送机的，然后明天又要连带三天团，然后呢，下周一啊，下周一我就要回国了。然后呢，回国差不多待一个多礼拜吧，看看家人啊，看看亲戚啊什么的。然后我就要进行我的日本之行了，哦耶！日本啊，我想了很久了哈，这个终于有时间去了哈，大家期待一下哈，我这个日本之行。啊，在播这期视频的时候，我应该已经在国内了。我不太清楚我能不能在国内就找到一个比较好用的这个 VPN 呢？啊，如果找不到的话，那我可能只能到这个十一月初的时候，我去日本以后，我才能上传视频了。啊，所以说，如果说可能会有个一周或者是两周这样子拍不到视频。OK， 开始今天的主题。OK， 这两天我媳妇儿车呢有点问题哈，所以说我就问我朋友借一个车啊，结果他翻来翻去啊，没找到钥匙。本来如果想借一辆比较普通的车的话，结果他借我了一辆他的吉普。我拿了这个钥匙，我就感觉不太对劲啊，因为我知道他的吉普长什么样，就长这样。Oh my god！ 车牌很大吗？这车太霸气了。其实呢，我也不太懂啊，就改装方面的东西我也懂得不是多。但是呢，大家能看到这个37寸大轮圈啊，再加上这个超级牛逼的这个 King 的这个什么悬挂啊，后面这个啊，乍一看好像是没有悬挂的哈，其实当然不是了哈，它这个悬挂已经是被藏在这个后面了，哇，非常非常霸气。然后大家能看一下，这车没有后备胎啊，为什么有后备胎呢？一方面我觉得它这个首先后胎这个37寸的大轮圈啊，这放在后面的话肯定会超级超级重。然后呢，它这种轮胎因为皮非常厚嘛，所以说一般来说基本上没有爆胎的这个风险的啊。基本上这辆车是以按照这个rock crawler 就是那个爬石头而改装的哈。然后大家能看到这个前保险杠前后保险杠哈，都是已经改的这种超级硬的超级重的钢铁哈。然后它这个前桥和后桥也基本上都改过了哈，前后锁啊基本上都改装了啊。这么重的重量啊，如果用这个吉普原厂的发动机的话，估计有点吃不消哈。所以说这个当时这个给他改装车的哥们儿就推荐说，哎，老板要不发动机也一起换了吧。 OK， 现在把这个发动机大家看一下，到底有多么凶残。这个车的发动机哈，大家能看一下，虽然还是以前的这个 V6 发动机啊，但是据说它这个是加了这个 Supercharge 的，所以说这个马力和这个声音声浪啊完全不一样了啊，不是那种就是说后面加个尾喉大尾喉然后嗡嗡嗡嗡的声音，它这个声浪是从这个发动机舱传出来的，所以说非常可怕哈。然后呢，这个能看到这个 ARB 还给它配了这个 compressor， 也就是说这个轮胎在放气以后啊。然后它这个还能用这个 ARB 给它充气啊，非常非常方便哈，真是很羡慕啊。如果说越野玩这个爬石头有这样一辆车的话，绝对是爽爆了哈。他买的是这个罗宾逊版的嘛 ，Rubicon 版的，但是哈，这个车的改装费用应该是这个车价的两倍，对，就是这么疯狂啊。其实啊，对于我一个就是说实用主义来讲的话，我觉得直接买 Sports 版就是最基本版的，因为这个 Rubicon 版和普通版的最大区别就是说它这个前后有锁，然后再加上这个 sway bar 可以这个 disconnect， 这车基本上把 Rubicon 和 Sports 和这个基本款的差别都已经重新换上这个副厂的装备了，所以说这个有点浪费钱哈，这个有点可惜哈。不过当然这个土豪嘛，所以这个有钱嘛，有钱任性，这个无所谓哈。
作为老板啊，他这个车当然不会是他的这个 daily drive 吧，他还有好几辆车哈。然后这辆车呢，大家猜一下公里数哈，开了差不多两年多了吧，然后现在只有4000多公里哈，非常非常新啊，大家也能从这个低调能看出来哈。daily drive 的话，我是绝对不愿意开这个车的，这车身实在太高，而且它这个轮胎啊和悬挂啊什么的，基本上都是为了这个爬石头而设计的，所以说你在平常路上开的话，且不说你这个开的会不会难受哈，我觉得安全性都是一大问题哈，因为它这种轮胎呢，这个抓泥土或者抓石头的力都会很好，但是呢，如果说在柏油路上的话，特别是下雨天的话，这个刹车距离还是非常非常长的。不过呢，还好呢，这种悬挂哈，因为它是能抗这种强冲击的，所以说它这个悬挂还是比较硬朗的，所以说过弯的时候呢，感觉不会太失控哈。OK， 如果不太了解吉普的，如果说还是觉得吉普在这个越野性能好，所以说这个开车可能抓地力更好，或者是更安全的朋友们就放弃吧哈。吉普的话，其实开起来的话哈，虽然说脱控能力非常强，但是如果说你只是在雪天开的话，安全性真的还没有，说不定还没有轿车高呢，还没有可能还没有野马，就是那种后驱的肌肉车高呢。因为它在平常的话就是一辆后驱的，底盘特别高的，然后轮胎还没有什么抓地力的一辆普通车，对，只有在你这个换上这个四驱模式，甚至于还要装上这个前锁后锁以后，它才是一辆比如说比较脱控的车。但是呢，这个大家懂啊，这个前锁后锁不是随时都能开的哈，如果你随时开的话，你就把这个差速锁给搞坏了哈。那基本上，我觉得选择吉普的人，你至少要懂点车吧。有些人觉得，哎，我开吉普就是说雪天可以随便乱开了，或随便乱怎么样了。我跟你说，真的，吉普的这个在雪天，如果说你是正常模式下开的话，安全性能绝对不会有这个斯巴鲁啊，或者是这种普通的 AWD 的车安全性高。真的，这个车在加油的时候就是哭的时候了，看看，得加94号油，太疯狂了，心在滴血啊。住在温旺朋友知道啊，这两天油价特别贵啊，160了都。不过今天还行，今天这个94号油是157块。哎。OK， 这车有一点要注意的哈，就是说在天黑的时候，千万不能离前车太近。我上一次我才拿到这个车的时候，开着这个灯嘛，然后离前车特别近，然后我就发现那个灯就把人家射的眼睛都看不见了，然后那个人都气愤到已经开始捶拳了，然后还把一块那个布遮在这个后视镜上面，对，非常对不起他，然后从今以后我就离前车停得特别远。对，如果像这么近的话，如果在晚上的话，前面车就要开门下来打你了。